Hello，各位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杨叔叔。今天我们就来测试一下这3支麦克风到底之间的一个评比会是如何，它们之间的表现会是如何。今天呢，我们要评比的项目基本上有6项。第一项就是我们的外观多项的 EQ 调整界面，彼此之间有什么不同？那从没有电源的状态充到饱到底要多久？那彼此之间的重量到底是多重？几公克？那喇叭最大的音量分贝数值是多少？再来就是人声的 echo 比较，最后就是我们唱歌时候的音乐音质以及人声的表现。好，首先来看一下 K068，基本上它就只有一个音量键跟个 echo 键而已。那下面就是它的按钮，就是开关键。可是，在你手握的时候，就可能很容易触碰到它开机或者是关机。那它在握久一点的时候，你在唱的时候会觉得麻麻的，因为下面就是喇叭在震动。而且你看塑胶的这个部分，如果未来塑胶坏了或是破了之后，基本上它就1分为2了。好，那我们再来看一下 Q7 的部分，基本上它的握感其实算不错，有点重量，然后它是双喇叭嘛，那再来就是它的界面基本上就是有电源，以及其他的高低音的控制项。基本上你要快速的开机关机，这个直接按就行了。可是都有个问题，你直接误触到的话，它就关机。再来是 Q9 的部分，握感也不错，可是它就是要比 Q7 稍微轻一点。那它的控制界面一样，也是可以调高低音以及音量的大小等等的。基本上在 Q9 的部分，它会有一个声音的提示，所以比其他2支来讲的话，稍微人性化一点。那 Q9 的关机部分，你就必须长按开关3秒钟之后放开，它才会关机。所以它可以预防你去误触到开关而关掉你的麦克风。那在开关下面有3个按钮，分别是上下手以及播放键跟暂停键。那这个呢是在控制你的 USB 里面的 MP3 所使用的按键。那这个按键也可以去控制你手机里面的上下首歌、暂停、播放，而且它有一个功能，就是当你手机来电的时候，你可以透过中间播放这个按钮来接听电话以及挂掉电话，所以它有免词的一个功能，免词通话的功能。好，那就以上的界面上的介绍之后，可以看得出 Q9 它的功能是比较多，而且在操作上也算是比较多元化，所以在这部分 Q9 胜。接下来是充电的部分，那我们让3支麦克风都是没有电的状态，接着用相同的变压器 5V1A 的变压器来充电。那接着我们接在延长线上面，用相同的线，那在同一时间打开电源，3、2、1。那接着呢，我们就会用我们 GoPro 来记录一下拍摄的时间。那我们的 GoPro 的时间设定呢是每10秒钟拍摄1张。那由于我们的光线照在我们的 LED 灯上，所以 GoPro 可能会看不到，所以我们调整了一下光线。好，那接着我们就来看一下缩时的时间吧。首先在 K068 的部分，那因为它的电池容量就只有1000毫安培，所以它大概花3小时22分就可以完成充电。Q9 很快的，它在4小时6分钟就完成了2600毫安培的一个电池容量的一个充电咯。那接着呢，我们看一下 Q7。Q7 则是花了7小时有7分钟才能完成2600毫安培的电池的充电。那由这个结果大家可以看到，因为 K068 它是1000毫安培，所以相对它充电速度会比较快Q9 跟 Q7 之间来比较的话，它们是相同的电池容量，可是 Q9 却比 Q7 还快3个小时就完成了充电所以在这一局，如果你以高容量然后充电速度快的话，基本上 Q9 胜。OK， 那接下来是重量的部分。首先，我们先来测试一下 K068。那我们的磅秤都是用同一个，我们来测试一下。圆圆的。OK， 那你可以看得到，目前它的重量应该就是大约在190公克。再来就是我们的 Q7。那 Q7 的重量呢，大约是落在395左右。395公克左右。再来就是我们的 Q9，
那 Q9 的重量呢，大约是落在347、45、47左右，好，那就算350好了，算350好了。好，那这局呢，就单纯以重量来看的话，是我们的 K068比较轻，所以这一局 K068胜。那接下来就是分贝数的实验测试，我们都是让每一个喇叭距离10公分。那为了公平起见呢，因为 K068是一颗，所以我都使用单边来测试 Q9 跟 Q7。那也都播放同一首歌曲，我们就来看一下它的分贝数表现到底如何。那为了节省时间，我们截取了在音量最高的时候3个麦克风它所出来的一个分贝的一个比较。你可以看到，在 Q9 的部分，它的数值已经到达了 100.1， 那其他的部分呢还没有到100，所以相较起来 ，Q9 跟 Q7 其实两者之间的音量差别不了多少。可是如果要真正的严格来看，哪一支比较大声的话， Q9 是比较大声一点的，所以在这一局的比较里面呢 ，Q9 胜。好的，那现在呢，我们就来测试一下 K068它 Echo 的一个状况。我们已经开机了，而且 Echo 的设定值是在最高 ，Echo 设定值是在最高。那我们来测试一下哦。Test test 1 2 1 2 test test 1 2 1 2。Test test 1 2 1 2 test test 1 2 1 2 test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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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1 2 1 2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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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test test 1 2 1 2。好了，首先就是 K068，我们已经把音量拉到最高了，所有设定都最高。那当然 Echo 的部分呢，我会稍微做个调整，因为我不喜欢 Echo 声音太遥远。OK， 所以我就把它调整到中间稍微再高一点点。OK， 喂，差不多在中间，好，是我喜欢的一个 Echo 的音量。好，那我们就开始来测试喽。话总说不清楚，该怎么明了？一字一句像圈套，就当中翻不完，谁无理取闹？你的双手甩开刚好的微妙，然后战火在燃烧。我们背对背拥抱，滥用沉默才好笑，爱情来不及变老，像送在烽火的玩笑。我们背对背拥抱，神话兜着圈子软绕，只是想让我知道，只是想让你知道爱的信号。话总说不清楚，该怎么明了？一字一句像圈套，就当中翻不完，谁无理取闹？你的双手甩开刚好的微妙，然后战火在燃烧。我们背对背拥抱，滥用沉默才好笑，爱情来不及变老，葬送在烽火的玩笑。
看完了以上的评测，大概大家都已经心里有底了。可是呢，在后面的 Echo 以及人声演唱的一个部分呢，那就得看各位自己喜欢的音量、自己喜欢的口味是怎样子的。因为每个人对音乐的喜好程度不同，所以呢，在 Echo 及人声的部分，就由您自己去做决定咯。那基本上整个评比下来呢， Q9 它有占了一些优势啦，因为毕竟 Q9 它还多了这些功能，那这些功能对 Q9 来讲是一个加分的地方。所以说，假设未来你想要买一个功能比较多，而且这些功能你用得到的话，也许 Q9 就是适合你的一支麦克风。那假设这些功能你不需要的话，当然你就可以选择，比如说 Q7 或者是 K068。那由于 K068 它比较小只，所以携带的部分呢，它的重量当然相对就比较小，所以你出远门的话，你带 K068 就可以很轻便的带着走。里面唯一最重的就是 Q7， 那当然又加上 Q7 它的充电时间必须到达7个小时才能够完全充电完毕，所以呢，在这个地方对 Q7 来讲，的确是一项劣势，是一项劣势。所以呢，在总体的一个评比起来呢，那当然各位也许已经有心里也知道你要选什么了。那就杨叔叔来讲的话，我可能会选 Q9， 为什么呢？因为在Q9 的部分，它的声音基本上我是能够接受的，而且跟 Q7 来比起来的话， Q9 的中频比较高，所以它的人声比较清楚，再加上它的重低音稍微比较重，所以你会觉得人声的重低音很足。那当然，如果说你比较喜欢高频的朋友呢，你就可以把Q9 的重低音往下调，这样你的人声就会更清楚一点，更高频一点。那至于 Q7 的话，有些网友反映说，它的人声，它把 Echo 降低之后听不到人声，是因为在 Q7 的部分，它的 EQ 它是比较呈现像一个 V 字形，它中频的人声比较少一点，所以呢，你在听人声的部分可能会比较没有那么清楚，没有那么大声。所以你在看我们之前的测试，在第6项人声的跟音乐演唱的部分的时候，你会发觉杨叔叔人的声音，人声就没有那么的明显。我们面对面拥抱，任由沉默在咆哮。好，可是 Q9 人声就会比较明显。我们面对面拥抱，任由沉默在咆哮。而且我已经把它调到中间，而且我 Q9 的 Echo 有调的更少一点，因为 Q9 的 Echo 它延长时间比 Q7 还来得长，还来得大声，低频还来得重。OK。在看完以上的评测的结果，不晓得你会选择哪一款麦克风呢？是不是跟杨叔叔心里所选的是一模一样的呢？记得在我们影片的下方留言，告诉我你到底喜欢哪一支，为什么喜欢这一支。我们来看看哪一支麦克风是各位最喜欢的。好的，希望以上的评测结果各位会喜欢。记得分享我们的影片，按赞，帮我们的影片按赞。如果你喜欢杨叔叔的影片，也记得订阅我们的频道，掌握我们最新的影片内容。好的，我是杨叔叔，今天的评测就到这边咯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